Meta 美国股市呢，在11月的行情可以说是100年罕见，所以现在就传出说辉达的高层呢在集体卖股票了，而 Meta 的祖克伯呢现在也传出卖股，整个高层在卖股票，是不是代表现在的美股呢已经开始应该要居高思维了呢？反倒是比特币呢，在今年真的是迎来了牛市哦，整个市值呢甚至还超越了股神巴菲特旗下的波克夏海瑟威。那么同样出现飙涨的还包括了在黄金的一个价格，金价的部分呢，在礼拜一是来到了每盎司呢2100美元的这个天价的表现。而另外在中国股市的一个部分呢，现在中国传出了高达91兆台币的这个信托呢可能会爆雷，整个影响所及呢，恐怕是连金融业呢都会受到波及。而另外呢，在台北市的商办呢，目前依旧是非常的火热，但是接下来还是会有需求很高吗？还是可能会面临到供过于求的一个问题呢？在台股的部分呢，在今天跌破了5日线跟10日线，有一些呢比较低位阶的股票开始承接的时间点已经到了吗？好，我们先请教陈燕了。我们看到呢，在辉达还有 Meta 呢，在今年以来啊，这个涨势真的是非常的凌厉哦。那么现在却传出说呢，包括辉达、包括 Meta 高层都开始要卖股票，而且呢，像是高盛呢以及大摩也都说，接下来的美国股市呢，在年底可能会开始震荡了。好。这份资料非常的重要，为什么？因为辉达的高层跟他的董事上个月的出售或提交的一个文件啊，好，他就说他要出售37万股，就所有的这些高层跟董事哦。那一般人卖股票，其实我们不会太在意，可是你当公司的高层对于公司内部情资的掌握，跟整个企业未来营运的掌握度最高的这些人，当他在卖股票的时候，我们就有一个想法。是个人的行为还是集体的行为？可是我们所看到的是高层跟董事哦，基本上应该是集体出售哦，股票，而且我这里重点金额高达1.8亿美金。如果全部真的都出售，因为他是说我打算出售，是6年最高的，对，6年呢？对，那你当然你说第一个你为什么要卖？我们去看涨幅，今年涨了217%，辉达。Meta， 除了辉达以外，所有的科技股都涨输它。简单讲，第一名跟第二名，以科技股的涨幅来讲，Meta 涨了多少？156%。好，结果我们也看这个佐克伯，他也在卖股票，11月卖了68.2万股，就是他和他旗下的慈善机构了。这个慈善机构是用他跟他太太的名字一起开的，然后价值1.85亿。基本上啊，佐克伯卖股票，我其实也不会太讶异，因为他过去其实他一直在套现他手上的持股，然后转给这个慈善机构，或是他当时过户给这个慈善机构的，其实逢高也都有做一些调节。对，但是特别注意一下，这是2021年11月以来第一次。过去他卖股其实还蛮频繁的哦，但是2021年10月以来，这是第一次哦。所以你注意看，这2家公司，一个是辉达涨幅第一名的217%，一个是 Meta 涨幅第2名的156%。他们2个的创办人、跟董事还有高阶主管都在卖股票。通常第一个，要么就是股价疲弱嘛，所以我只好卖股票，我要生存嘛。第二个是股价涨多了，跟基本面脱钩，有没有可能？是涨是跌？当然不可能。那跟基本面脱钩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是美国 ISM 制造业指数哈。美国11月制造业指数，很奇怪，不是景气不错吗？对不对？可是这个指数现在是在50以下，而且还离50很远。对，而且其实我一直在看这个数字，我心里面其实我在想说，这应该是最新的数字吧？那最新的数字如果随着景气逐步的增温，这个叫 ISM 是什么？采购经理人指数，他对未来景气的看法反映在他的采购态度上面。那这是做的是问卷的，对。那所以表示他们对未来的看法是保守的。这不是你说好奇怪，为什么不是一直往上走？所以是不是这个部分对企业来讲已经反映在他们已经觉得股价跟基本面脱钩，会不会？我们再看这一家叫 Spotify， 大家应该有用它的 APP 去听一些这个音乐。他说他要裁员17%的人力，可是这当中有一个点，我们可以一起讨论的是，这种公司应该没有什么成本，就是它的成本就是资本的成本跟人力的成本吧，是了不起就一些办公室嘛，对不对？可是自从疫情之后，大部分人在家办公，其实这部分的成本也下降。可是，所以他们讲的跟我想的一样。他说，他们的执行长说，经济放缓，资本变贵了。
所以它只能牺牲人力啊。对，而且今年已经3度缩编所以它不是制造业啊，它不是这种低毛，它是高毛利的，所以它就不断的在裁员来去缩减到什么，代表整个产业成长的力道怎么样？趋缓。好，我们来看一下高盛这个总经理怎么讲。他说，11月美股大涨已经超过空头回补的范畴。这句话为什么这么重要？还记得我们之前在讲这一波上来，华尔街很多人认为它是轧空行情，对，他们认为轧完应该就停了，可是没想到继续涨，所以高盛才提醒说，这已经超过空头回补的范畴。对，然后呢，资金流动力已经耗尽了，也就是说，未来你要再买，你也没有足够的资金了。所以接下来特别注意一下消费者物价指数跟联准会会议的结果，如果暗示说未来的景气力道没有那么强，那当然 CPI 会下降嘛，对不对？那如果景气没有那么强，我也不用升息嘛。所以到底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我们就得去思考。那当然这个 Mike Wilson， 这是我认识的那个 Mike Wilson， 跟你很好的那位。是，我最近有点没办法跟他沟通了，因为他最近反反复复。你看他这一段话，他说美股11月上涨以后，年末要呈现震荡，对不对？震荡走，他一直看空，中间曾经有不小心背叛我们，那但是又翻空了，可是你看他说，可是股市会有撑，为什么？因为季节性跟1月效应，所以代表他虽然过去一直看空，可是他认为这一波修正完以后震荡，这一波上来以后震荡。1月可能还是有机会续涨，所以其实股市跟基本面还是有一些这个脱钩的现象，连空头自己都变得这个有一点拿不到这个分寸了。我觉得。然后再请教陈燕，如果说整个资金接下来可能会从股市撤离的话，那到底这个钱会跑到哪里去？今年以来，包括黄金啊，包括比特币，这个涨势都非常的惊人，尤其。比特币也真的很难想象，它的市值超越了波克夏海瑟薇。对，因为最近我们在观察，其实市场的投资氛围股票的投资其实已经开始慢慢降，对，开始转向债券或其他一些我们叫做另类金融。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到底整个市场的经济的氛围。我再提供一个证据，好不好？这个是美国家电家居二手车的价格。那一般来讲，如果景气很好的话，家电家居二手车的价格的反应应该还不错，可是现在呢已经开始下跌了。也就是说，正品我买不起，连就是一手的我买不起，连二手车要买都会觉得，所以这个部分要小心哦。那当然，通缩有没有可能卷土重来，这是我们接下来要注意的细节，要注意的细节。那在这当中，我们就发现几个现象，因为美元走弱了，对，那美元走弱相对美元的一些对立的一个产品，比如说比特币，比如说黄金，最近开始有明显的表现。那如果这个现象持续的话，应该真的是在呼应我们刚才前面讲的那些现象，经济的状况没有想象的强，美元开始走弱，明年有可能降息等等。这个是什么？比特币。那比特币其实之前我们聊过，最惨的时候是大概破这个2万，可是最近很强，最近已经冲到4.2万了，就涨了1倍。我这几天就很懊恼，早知道我把我所有的资产通通去买比特币，一觉醒来，哇，我的资产翻1倍，对不对？所以最近我们在看这个整个市值排行榜的时候，第1名黄金，因为这个本来底就大，对，苹果啦、微软啦这些我们都可以理解，对不对？你可以想象吗？比特币在这第9名波克夏的市值是第11简单来讲，股神巴菲特的波克夏，巴菲特说这什么东西？这不过就是个。而且这不过是一坨，我自己消音。巴菲特一直都不是很认同比特币，就刚才他反映的那些，我通通把它消音掉了。结果他现在排行榜竟然跑到他前面了，是所以这个还是反映一个事实啦，就是说目前整体市场对于美元可能走弱的疑虑，开始做了资金的转移。那另外一个，我们注意看一下在这资金转移的过程中，大家其实当然认为降息的可能性还是很大。为什么？你看10月工厂订单，呼应我刚才讲的二手车市场的状况。你看工厂订单月减3.6%，远超过预期远超过预期，而且3年半以来最大的跌幅，耐久材、运输设备都影响。所以我觉得接下来这几天要公布的11月份的通膨，应该降温的幅度应该是蛮大，所以升息的几率很高的情况下，连黄金都持续走高。当然2个因素嘛，一个我刚才讲。我们前面提到可能通缩，另外一个还是战争的状态好像又在扩大那现在持续的往上冲，如果大家对金价这一块，因为我们也发现这个是
台湾当然有几个方式你可以投资黄金，包括存折、黄金存折等等哦，或是去大卖场买金条，这也是一个方式。另外一个就是 ETF，ETF 就比较适合做一个短线上面，你对于黄金价格走高、追高的一个工具。当然，我们还是要小心啊，因为毕竟黄金的价格来到2000亿这么高的位置，随时还是有可能快速冲高以后压回，所以在操作上还是注意一下美元的一个强弱。当然，就整体来讲，股市是不是有机会持续走高？我觉得12月震荡的可能性还是大一点。好，刚陈彦带我们看到，美国呢现在升息呢可能已经接近尾声，那么这也让整个比特币呢、黄金的价格真的是涨翻天了。在台湾呢，这个诈骗真的非常的猖獗哦，而且以去年的诈骗总财损，陈彦这真的很难相信哦，就占了台湾 GDP 的将近1%哎。我跟大家讲哦，这一段内容大家一定要仔细看，对，因为我觉得太严重了。为什么？你看哦。这个1%的金额，GDP， 我们台湾走出国际哎，我们现在被整个诈骗财损总金额全球排名数，可是已开发第1名哎，但这个应该不值得骄傲了哈，对，应该不值得骄傲。是，但是你看这个2000亿哎，占 GDP 0.6，快1%哎，1%的 GDP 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对，然后呢？平均被骗多少钱？3.7万，就觉得不多，可是那就代表人数很多啊。对，好，你知道现在诈骗的状况大概是怎么样？一种是什么？钓鱼简讯，就我收过哦，他就告诉我说我的停车费没缴。我想说那个连结，我就马上打给我太太，你怎么没去缴？他说都缴了，怎么还收到简讯啊？诈骗，我错怪他了。好，然后呢，后来银行打电话给我说。你信用卡账单没缴，我说你诈骗，他说你真的没缴，你信用快不了。我突然想起来，我真的忘了缴，我现在已经无法分辨了，混淆了，完全无法分辨。你知道吗？现在更可怕的是什么？假投资啊！我最近看到一个是谢金河不是在那个他的媒体说不要相信那都是诈骗，你知道吗？诈骗集团把他用不是诈骗的那一个再放进来去骗人家，说这一则你不要相信。外面的都是骗人的，真的是这样。然后如果你自己拍一段飞，如果他们用你的，你拍一段说很多诈骗集团都用我的影音，他就把你那一段也拿去用，然后再说很多诈骗集团在诈，你完全无法分辨。所以他说他即使担任防诈大使，都没有办法去阻止假谢金河完全无法阻止。然后现在呢？以这个刑事局他提告脸书这些，你看每天积极的上架，你怎么修法，怎么去没有办法。所以为什么脸书的广告收益持续在增长？它的收入来源都是这些诈骗。我觉得应该要从根源去着手，连我都知道，你要去跟脸书讲嘛，你要怎么去辨识嘛。然后到现在诈骗集团已经开始，你知道做专业的这个诈骗软体。我跟各位讲，这个为什么我其实看得很痛心啊，而且我觉得这个问题没办法解决，因为现在整个已经变成一个共犯结构，甚至工程师啦、银行员的，你知道在这当中，我们早期认为诈骗不过就是有人打电话，有人去领钱，对，不是，现在完全是高科技。为什么？包含诈骗，包含软体都写好了，甚至你是诈骗集团，你什么都不懂，你可以去买套装版本哦，他都写好了，然后。你要什么网站？你要哪一个银行的什么的，他都帮你设计好。你已经变成套件了，哇！你知道多可怕？好，然后呢，甚至你说什么车手、人头户，这都没什么。现在更可怕的事情是什么？跟银行员合作，因为诈骗你是不是会有额度的限制？跟银行员啊？那为什么要跟银行员合作？因为转账不是有额度的限额吗？对。好，然后呢，他就跟银行员合作，让银行员去调高那个转账的限额。为什么？就没有说3万块的限制啊？如果你今天临柜，银行是不是会阻止你？这也调高太多了吧？对，那你今天不要临柜，你只要在网路转，基本上是不是就可以躲过？那谁去协助？银行员呐，甚至你知道这个银行员被抓的，他说他不夸张哦。飞鱼，我们是同事，我看你日子也过得不怎么样。你看我最近这个行头不错吧？有没有兴趣兼差？你知道吗？2个月哦，行员跟诈骗集团勾结，收入100万。哇，2个月就赚100万。那如果你听到，你会不会心动？你的道德底线在哪里？他会跟你讲，我们不会碰到受害人，我们只是协助调高额度而已，而且不会有事。只是从3万调高额度到3000万。对，就我们只是稍微帮忙调一下。你知道道德底线在哪里？甚至这个工程师，
4个人都彼此没有见过面，我们就分工，你负责写code，你负责做网站，我负责接案。那他们觉得有怎样吗？我又没有接触到受害人，我跟游戏公司叫我写一个 coding， 就像你讲的，缺乏犯罪感，不觉得自己在犯罪，因为我没有碰到受害人啊。那这样的问题非常严重。这一次是因为刚好从这个银行员手上的电话，他们才抓到这个水房的联络人。但是我跟各位讲啊，基本上他们都做得非常的仔细，那抓不完，连远景都很无奈。先休息一下，稍后来看哦。很多人呢喜欢存股，但如果就从这个殖利率来观察的话，是不是存银建股真的会比存金融股还要更香？